你是第一次来到长安吧？此时的长安可比平时热闹许多。以曲水流觞闻名的曲池坊便是如此。才子们正为李白的题目发愁呢。如果你路过，别忘了去看看。长安人是爱水的，文士们聚在这里，把酒杯漂在水面上，杯在谁面前停下，谁就要根据题目作诗。你看这四幅长卷就是李白留的题目，你可愿意答？每一种才学都自成流向，你很强我们知道，